这黑点刚才还没有吧？我记得我买的不是液态屏幕啊！我靠！这场景，这手环，不就是我刚骂完的那本恋综小说里的设定？沈一白顶级中央空调，如果我是女主，我肯定锤死这个沈一白。掀翻剧本！不是吧？我就骂了5000字，你这破小说还带真人快打的，我泡面还没吃呢！啊！冷静下来，我0秒一个通宵骂文的社颤读者，居然穿成了书里的被渣男背叛的倒霉女主苏雨婉。欢迎登岛，欢迎各位嘉宾，心跳误差恋综现场，邂逅真心，票选虚妄，录制开始。我是苏雨婉，这一次我绝不走原主的虐恋老路，珍爱生命，远离渣男。恋综而已，摆烂划水才是这正义。说。谁呀？上次跟你提的恋综嘉宾的事儿，考虑的咋样了？没兴趣，没时间。岛上配独立技术台，最新的算力设备。以后节目之余随便用，就当去岛上闭关写代码了。设备参数发我，说不定能邂逅缘分。我去做项目。2066年 AI 算法定义最优匹配，全球首档全 AI 管控沉浸式恋爱真人秀，心跳误差0.01应运而生。我们宣称零剧本无干预 ，AI 绝对公正，无工作人员，全程由超级 AI 心绪独立管控。陆时野、沈旭白、医生、江玉彻，唱歌的。傅斯年。剧情正式开始，所有人的路数我都烂熟于心。白兔人设先稳住。大家好，我是苏雨婉，插画师。我是温之夏。秦燕。这颜值配置是要炸穿天花板吗？温之夏这身穿搭美死了！开局沈立白送温暖。外面海风大，喝点温水缓一缓。我自己带了温水。渴了随时说。看来我来晚了。陆时野，25岁，顶级算法工程师，资料照片一般，真人和照片差距太大了。这个男人是我的菜。大家好呀。喝点水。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沈旭白，医生。雨白老师也太贴心。嚯，人挺齐啊，都板着脸干嘛？练团像开会。欢迎嘉宾入住，心跳误差0.01。第一轮心动投票开启，本次为全匿名盲选机制，系统已为每位嘉宾分配唯一专属代号。盲选等于给我开了挂，精准避雷完全不费劲儿。碧白绝对不能碰，时序是陆时宴，只爱代码，选他等于开启免打扰模式。就你了，完美。这个代号安静不张扬，应该不会缠着我聊天搭话，制造没必要的镜头，至少不吵。时序晚星配对成功。陆时言选了我，他不是应该选代码选服务器吗？苏玉婉配对成功。怎么会是他？我还以为陆时轩这种清冷又有主见的人，只会看得上气场亮眼，能和他旗鼓相当的人。不管是我还是眼，都比不起眼的苏玉婉合适太多。不是吧？陆时言居然会投票？他出场到现在都没说过3句话，这俩完全不搭呀！完了完了，怎么和最难搞的大佬锁死了？盲选都能撞上，这是什么孽缘啊！居然是他，好像有点意思。这概率也太低了吧！完全是纯盲选，居然精准对上了。盲选本就全凭运气，能分到合拍的搭档，其实是件很幸运的事。好好搭档，用心相处，结果自然会好。全场只有陆时演、苏雨婉配对成功，解锁双人任务。双人约会任务，阳光画室作画。就凭他配合陆时宴组队吗？我要找借口去画室抢镜头。完美，大佬忙大佬的，我摸我的鱼，各司其职。
互不干扰。就算配对了，也能各玩各的，也不算翻车。陆老师，于婉，真巧呀！我也很喜欢缓缓，但配色没天赋。陆老师帮我看看。假意偶遇，刻意挖墙脚。装什么偶遇？走廊镜头都拍到你徘徊5分钟了，想外不就是看起来调节好踩我一脚吗？温小姐找错人了，陆老师不懂配色，别为难他。他说的对，我不懂美术，只帮我的搭档。大佬靠谱，这队友能处，有事真不拖泥带水。那我不打扰你们了。检测到无关人员进入画室002，任务编号第04，画室画创作。违规人员温之下，违规行为未经授权则进入任务区域。根据节目规则，将被削减本日作业时长50%，以记录。什么？你怎么不告诉我画室有？你也没问我呀。陆老师可以啊，配合超默契。他太吵闹，影响画画。这位清冷大佬好像比想象中好相处得多。原来和他相处很舒服，没想到配合这么默契。和你搭档很省心。双人画作任务完成。副总一路辛苦，女嘉宾外形都还算过得去，就是穿搭没什么质感。尤其是你上这种面向全网的节目，还是要多注意自身形象。真把自己当评委了。原著里后面他还逼着女嘉宾组队，贬低女生能力，现在就开始立规矩了。正好新账旧账一起算。副总要求这么高，怎么还来恋综找对象啊？你的穿搭毫无质感，上镜难看。副总眼光真好，婉婉不太懂造型。刚撕绿茶又一爹为霸总，今天真是修罗场叠满。人家画画靠手艺，不靠衣服撑场。副总没必要这么苛刻。副总人脉顶尖，眼光挑剔，何必来恋综和普通人相处？莫非身边没人受得了您？区插画师也配评判我？恋综是交友，不是企业视察，没人需要被您指点。镜头留存数据显示，苏雨婉上镜留存率全场第一，客观数据优于主观审美。可以啊，敢跟副总硬刚，我还以为你是软小白兔。总不能任人欺负。江先生不也帮我说话了？我的风头竟被这个看着软弱的人分走了。借一场意外让苏玉叶出丑，既能拉回全场注意力，还能给小白花一个下马威。啊！经典栽赃场面，我早预判。温姐姐，你没事吧？穿这么高的高跟鞋得小心呀，要是真摔了，观众还以为节目组刁难嘉宾，让你穿不合脚的鞋录节目呢。没事没事，是我自己不小心。就这演技还出来混？卫生间在那边，可以去收拾一下。我先去整理一下。全体嘉宾开启单人线上访谈，请依次前往2楼独立隔间。登岛首日，各位嘉宾给你的第一印象如何？有人目的性外露，有人用温柔伪装，还有逻辑很好的男生主动结尾，很意外。千万别问心动。不过说实话，不光撒网，做事拎得清的确实加分。我偏爱直白不玩套路之人。登岛首日，嘉宾第一印象如何？环境安静，设备合格，部分嘉宾过于吵闹。偏好哪种相处模式？安静，不制造无意义冲突，沟通讲逻辑即可。登岛初期，对嘉宾的整体印象。多数人都在刻意迎合镜头，没什么意思。嘉宾初次见面感受如何？一堆人各怀心思，看热闹倒是挺有意思。出岛第一天，你有什么感受？各位都很友善。初登海岛，有无不愉快之处？刚来就有点小摩擦，希望之后大家能好好相处。对于在场嘉宾，你作何评价？整体层次有待提升，希望后续相处能更懂得分寸。今天多亏他们站出来帮我，不然光凭我一人很难压住傅斯年的风焰。傅斯年果然和原著一样自大，还以为陆时衍是高冷男，没想到还挺细心的。他和资料里内向怯懦的描述判若两人，清醒通透，总能跳出所有人的固有套路，有点让人移不开目线。我怎么会分心留意无关的人？全体嘉宾请注意，今日晨间任务开启，全员前往开放式厨房，共同协作做饭。节目组全网全程跟拍，记录互动瞬间。
全员前往开放式厨房，共同协作做饭。哇，你好像不太爱说话。食材这么多，咱们不如一人独立做一道拿手菜，最后凑一桌大餐。好啊，我也来。这个位置我先占了。裙子容易沾油污，我帮你系系。谢谢沈医生，你太细心了。我传书前常年吃外卖，原主也只擅长烘焙甜点，家常菜完全一窍不通啊。看样子你不常做饭，我们一组，你帮我递食材、摆盘，我来掌勺。你看其他人全都两两组队了，我俩落单，干脆大伙一起弄冷盘凉菜得了，不用碰热油，省心。看你平板里全是游戏工程文档，平时做游戏是不是天天对着代码，连出门社交都少？项目赶工期的时候经常连轴转，没什么多余精力应付无效社交。副总，全员下厨，就你打算袖手旁观？这档海岛场地配套是我公司有注资投入，节目组和我提前沟通过，不用参与劳作。啊，万恶的资本家！上齐了，开饭开饭！你调的料汁也太绝了，外面馆子都比不上。副总，尝尝沈医生炖的排骨，味道特别浓郁。日常私厨炖煮用料火候标准远高于这个，家常菜吃不惯。昨天画室就听见有人说爱吃虾，有人倒是记得清清楚楚。一起做菜全程照顾，有些人忙活半天送菜，还没人领情，对比真明显。昨日画室他随口提的喜好，我记下来很正常。食材是我处理，我愿意分给我的搭档，没必要拿这点小事拿来对比，发泄情绪。别人私下的闲聊，你特意记着拿来当画饼，未免太过刻意。你们快尝尝这个菜，凉了就不香了。别往心里去，大家难得坐在一起吃饭，没必要坏了兴致。等我找个合适的机会拆穿你，让全网都锤爆你。能看出来你们花了很多心思，满满都是居家的氛围感。每个人口味不一样，很正常的。就是甜度稍微重了点，颜色炒得真好看，摆盘也清爽。天天做饭也太折腾了，固定轮换吧。我觉得可行。2人一组，4人做饭，3人后勤。后勤归位厨具，备好7日食材就行。会不会太费时间？拆分合理，早晚都要轮。陆诗妍、苏雨晴燕做饭，我沈世白、温之夏后勤，每天换组。登岛第2日，开启首次匿名心动投票，结果已投屏。我票数低没关系，只是难过大家本该公平投票，有人私下找嘉宾刷票破坏规则。我就说他票数反常，果然有猫腻。先别急，节目组会查清楚的。又来老套路栽赃，幸好我看了原著，提前备份他私下拉票的记录。沈先生、江弟弟，跟你们说个小事，待会儿的心动投票，2位多考虑我好不好？我们互相照应一下。之夏，投票本随心，我只能尽量。温小姐倒是很在意榜单排名，傍晚她确实拦着我，暗示给她投票，我没答应。我只是闲聊，没有拉票。要不就算了吧。录像内你的对话完整连贯，前后语境无缺失，不断捏造他人违规的谣言，有失分寸。别太难过，大家只是各有看法，没有人刻意针对你，不用放在心里。婉婉，刚刚被无端污蔑肯定委屈，我明白你的难处。要是心里不舒服，可以和我说，我随时。多谢沈医生，我没事。大家都别紧绷着，一场误会而已，不必伤了和气。喝点牛奶缓一缓，还温的。外界都说你性格怯懦，遇事只会隐忍。今天看来，传闻里的你和真实的你完全不一样。
不会被他发现我不是原主，是穿书过来的吧？人都会变，从前我不懂反抗，任人拿捏，现在我不会再委屈自己。副总，你什么时候在这儿的？从某位音乐人准备靠歌声拿捏全场开始。我刚刚只是热身，故意跑调找节奏氛围呢。你不懂，这是专业歌手的调试方式。是这样啊，我去睡了，早点休息。按原著，今天该有人登场了，好像是计算机系的研究生，阳光开朗小狗系，见到秦燕就上头，追的那叫一个直球。这对在原著里甜死了，年下小狗粘人，御姐还傲娇。新嘉宾几点到啊？听说是个小男生，还挺帅的。原著里温之夏对新来的男嘉宾也递过卡，结果被资料上看着是挺帅的，不过不一定对你感兴趣。你怎么知道人家不感兴趣？我猜的呀。大家好，我叫顾延琛，计算机安全的研二学生，平时喜欢摆弄些代码，偶尔也会浇浇花。我带了盆薄荷，自己养的，放在阳台就行，偶尔浇浇水。姐姐你好酷，薄荷，好活的，我养了3个月了。姐姐你放窗台就行，不用特别管它。我平时放宿舍窗台上，它自己就长挺好的。随你放哪儿。姐姐们好。弥漫的烟散不出，留在房间。我在窗前捧着书本茶点。你说下午的游戏会是什么形式？猜猜嘛。那个新来的顾延琛，你想说什么？你觉不觉得他粘人了？他粘秦燕又没粘你，我这不是替秦燕担心吗？你什么时候跟秦燕关系这么好了？女嘉宾之间的互相关心。请嘉宾前往别墅草坪进行草坪蒙眼敲锣接力赛。本次将抽这种依赖主观判断的游戏毫无可取性。副总怕输，在哪抽签？红队第一组苏雨婉温之夏。我就知道，我跟他可以换吗？不可以。你什么意思？跟我一组很丢脸。你确定你要跟我吵架？你输了我也输。你们吵完没有？太阳要下山了。草坪蒙眼敲锣接力赛，2人一组，一人蒙眼转3圈，队友语音指挥，走到终点敲锣，全程不能肢体接触，只能说话引导，用时最短的队伍获胜，赢的队伍每人获得1枚心动币。红队第一组开始。我天，我一蹭到也太甜了吧！你摸我干嘛？我头晕，谁要摸你？往前走3步。这是3步，我感觉方向偏了。你才走了2步。我没走完是因为我不信你。那你自己走，我不管了。你继续指挥。往前走3步，然后停。停，往左，立刻，现在！我的天，没事了，没磕到。你违反规则了，那我怎么办？看着你崴脚。谢谢。还差最后一步，敲锣，往右半步，举锤，敲。别装了，你刚才转了3圈跟没转一样。你怎么看出来的？你脚底都没动。左3停，前5停，姐姐右2敲。姐姐你怎么知道我每一步走多长？你步幅65厘米，我目测的。你目测过走路？别自作多情，我目测所有人。左前10步。结束了。现在敲。你确定是正前方？我确定。红队总用时3分13秒，蓝队总用时2分32秒。你怎么做到的？比赛开始前，我把起点到铜锣的距离和方位记下来了，之后只需要保持步幅横。这也行？这是作弊，
利用规则漏洞。副总，你现在是赢的那一方。对，但我要声明这个胜利方法有争议。副总，你能不能闭嘴领奖？实验哥，好久不见。他叫他哥？你当年那个外号陆神，现在还有人叫吗？陆神，袁叔根本没有阮清河这个人。大家好，我叫阮清河，大学和陆实验同校同实验室，他是我的直系师兄，我们一起拿过全国算法竞赛金奖。我这次来是节目组一邀请的补位嘉宾。竞赛金奖，学算法的。不过我毕业之后转行了。姐姐，他跟陆哥好熟啊。怪不得陆老师平时总冷冰冰的，原来是心里装着老熟人。你俩现在还是配对搭档，这下多别扭。你也别往心里去，就是以前大学同学。以前上学你天天泡实验室，我们整组全靠你调代码，最后才拿了竞赛金奖。你看他俩多熟啊！苏玉婉脸都僵了。你少八卦。别往心里去，未必是你想的那样。你怎么知道不是我想的那样？猜的，你信不信随便。星河，我过去跟他说几句话。快去，难得见你这么上心，大学4年从没见过你主动找人解释。陆老师，大家都很好奇你和阮姐姐以前的关系，不如跟大家简单说一下。私事。你也来画画？你不开心？我没有。你每次撒谎都多赚1奖。苏玉婉，她是我大学同门师妹，我们一起拿过一次算法竞赛金奖，仅此而已，没有别的关系。你怎么知道我钻1角了？因为你看我的时候，我没有看别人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比你早。你偷听？路过而已，不像你站着听了全程。你怎么知道我听了全程？你嘴角还带着吃到刮了的弧度。喂，江玉彻，你给我站住！你既然比我早到，那你应该也听到了，你不觉得酸吗？酸什么？你喜欢苏玉婉对吧？你看出来了？你不否认？开启密室闯关双人任务，完成通关每组奖励3枚心动币，闯关耗时最短队伍额外加2枚，失败队伍扣除每人0.5枚心动币，随机分组即刻生成。苏雨婉、陆时妍闯星陨密室，沈玉白、温之夏入荆棘密室，荆棘密室，听名字就是我的主场。4年阮清河组队，顾延琛辅助机器人 NPC 自由穿梭，可拾取各处散落心动币碎片。游戏正式启动。左边地砖好像有问题，最好别踩。3组数字对应北斗七星排布。在光线探案，你好像完全不怕密室机关，其他人进来多少都会慌乱。小场面而已，我什么恐怖场面没见过？还好我记得剧情，陷阱和误区一目了然，根本不用瞎摸索，我真优秀。他的预判太精准了，要么心思极地聪慧，要么早就熟悉了这里的一切。救命！只是简单配合而已，用得着心跳这么夸张吗？门好像开了，吓死我了！小心，他反应也太快了。前面有隐藏陷阱，别乱动。靠这么近，心跳又开始乱了。你能提前躲开机关，但会意外打滑。你来过这里。所有人偶从左到右排查，按我的顺序来，别乱翻，耽误进度。人偶排序对应诗词句尾，你定的顺序完全颠倒，只会做无用功。我只是一时没留意文字规律，并非被人偶吓到。不敢看就照我身侧，不用硬扛。总算结束，这间密室氛围感做得太压抑。刚刚是谁说完全不害怕？抱歉，节目组安排我做惊吓彩蛋，假发是地上捡的，怎么样？是不是很刺激？你这涂脸杀伤力也太大了。下次提前出声。收到，我这就去找秦云姐姐，不打扰二位啦。磨磨唧唧解密码，不如直接拆。拆没关系，我帮你收拾残局，别踩空前面的坑。秦燕姐姐，我刚完成任务，特意溜过来补给。不用，你别在这添乱。少年，先别做梦，这密室目次乱飞，等下扎到手，还得秦燕分心照顾你。某些人眼里只有御姐，旁人直接自动虚化。姐姐，等我通关再来找你。
闯关失败，扣除心动币各0.5枚。凭什么？密室道具全是软的，我纯粹生理性害怕，要倒扣心动币，亏死了！还好没垫底，我们配合的不错。姐姐，我有1枚心动币，之后攒够数量就能跟你换双人约会屋。各位嘉宾请注意，心动币为海岛属流通币，可从1楼兑换手游，标价如下：心动币可累计叠加，每日0点重置榜单，复数的嘉宾需完成额外任务，抵招亏空。我啥都换不了，还要全天打扫别墅，也太坑了吧！没事，我帮你一起打扫。刚好抵消负数，不用做苦力。不用了，鱼丸，你的币都是辛辛苦苦闯关得来的，我只是半枚而已，我手里储备充足。那我就先收下了，真的麻烦你了，婉婉。我顺便攒到一定，第一时间还你。接下来是自由活动时间。代码出了点故障，我要马上回去处理，大概1小时。你可以先去海边捡贝壳，我忙完就来找你。苏玉婉，你一个人去海边，我刚好打算去礁石那边，要不咱俩一块儿？谢谢你喊我啦，等下陆诗安处理完事会过来找我，这次就不跟你一道了。行，那我不打扰你了。玉婉，一起走走。利益冰饮，沈医生不必费心，我不喝冰饮。这份面面俱到的温柔留给其他嘉宾就足够了。玉婉，我只是单纯关心你。看你一个人孤零零的太惨，本小姐好心带你去拍粪肥感大片，可别被失去。哟，难得温大美女主动约我，我要是拒绝，未免太不给你面子。少贫，等会儿还得你给我拎道具呢。燕姐姐，我们去后院小花园嘛，还能做手绘小摆件。不去，虫子太多。我帮你全赶走，小虫小蛇我全包，保证一点都碰不到你。阮清河，站住！看你气质还算拿得出手，陪我在这边走走，顺便跟我聊聊古典舞舞台构图，给你个机会听听。副总愿意分享，我自然乐意倾听。代码修好了，我来陪你捡贝壳。燕姐姐，这束小花配你的衣服一定好看，我帮你别在领口好不好？不用，花哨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马上清理干净。你看这个花纹，我打算画进星空插画里，会不会很好看？纹理层次丰富，我可以把它的数据录入算法，做成动态装饰元素。燕姐姐嘴上嫌麻烦，却还是陪我去小花园了，她肯定不讨厌我。副总方才进去许久，很难写吗？只是梳理逻辑，普通人看不懂我的表达标准。所有匿名短信稍后会逐条完整播报。节目组事前只说1对1私密发送，临时通知全部公开，完全不尊重嘉宾边界。副总不必太过在意，只是客观的交流评价。商场上我绝不会把私下的任摊在众人面前，节目组策划毫无分寸。江于彻写给温之夏，落日拍了几十张。都怪你乱开玩笑，这下所有人都听见了。谁能想到节目组藏后手，早知道我收敛一点。温之夏写给江于彻，某人吉他弹得普通，拍照技术更是灾难级别。苏玉婉写给陆时衍，陆时衍写给苏玉婉。今日收集的贝壳纹理，我会全部录入数据库。秦燕向阮清河发送，今日和你聊舞台光影与肢体叙事很有共鸣，能给我的新游戏关卡美术提供不少。燕姐姐怎么不给我发？少胡思乱想，只是交流创作思路。阮清河向苏雨婉发送，傍晚听你聊插画很有趣，期待之后能看到你的手绘作品。沈玉白写给苏雨婉，内容如下：登岛以来，你是我最在意的人，每一次目光交汇。沈玉白，你这话我听着怎么这么耳熟？之前单独和我散步，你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当时还跟我说我是登岛以来最让你上心的人，怎么转头又给苏雨婉发同款暧昧说辞？好家伙，合着这套走心暧昧文案是批量库存，人人有份。可以对多位异性专属暧昧信号。温和应该有边界，若是对每个人都释放独一份的偏爱信号，只会让所有人产生错觉。徐婉，我知道你对我没有好感，没有强迫你的意思，能不能不要因为这件事对我产生你的温柔是批量量产，谁都能分到一份。不用在意无关他人的消息。下眼之后就一架话筒做倒数里。
没想到真脑也把所有贝壳都输入进去，我随口一提的小事你都记着。等今晚真心话结束，我带你去后山采天然矿物颜料。这个送你，算是谢礼。之后你的每一幅画，我都能做成专属动态星空转听。我发现你是真的懒，全天闲逛啥也不干，除了弹琴就是摸鱼，难怪写的歌都自带懒散。总比某些人强，嘴比刀残。昨天刚当众手撕沈一白，今天又开始挑我毛病，我真是全方位被你针对。针对你不行吗？我脑子清醒的很，整个海岛也就我受得了你这懒洋洋的模样，换做其他人早就懒得搭理你。也就你敢这么肆无忌惮数落我，旁人我大多都懒得搭话。别往自己脸上贴金，我只是实话实说罢了。我帮你加固存档加密，不会出现数据丢失 bug， 以后你随时可以在这里测试关卡。多谢。等晚宴结束，我陪你通宵调试新关卡，所有杂物全包。没想到你做的3维动态全息效果这么精致，你值得更精致的。你不是第一次进密室，你不是第一次进密室。节目组密室设计逻辑很清晰，顺着线索推就能不是避开陷阱，只是运气好而已。完蛋，他观察力要不要这么恐怖啊？不是运气，你能避开所有设定陷阱，却避不开清清楚楚知道哪块石板会塌陷，哪片光影会触发攻击，脑子完全长总也可你朋友做胸口，太猛了，摔倒了。鱼丸，谁会预判陷阱的人就不会走路摔倒，偶尔会毫无征兆的踉跄。陆时野，你太较真了。抱歉，我习惯捕捉细节推演逻辑，没有逼你坦白的意思。不管是什么过往，不想说我不会再问。不管你是谁，你从哪里来，你现在在这里就够了。刚刚是我语气不好，对不起。也谢谢你，陆时言。不用谢。常年和泡面单打独斗，头一回被人偏爱，有点。原来你不是装饰品。嘉宾情绪低落成因分析，人际好感度断崖下跌，当众辩解失败，引发全员尴尬。合理判定。温馨提示：低落情绪为广式温柔，无法收获好感，只会引发他人抵触。建议嘉宾今晚如实认错，降低社死风险，提升人际评分。高端科创设备我都能精准把控，这种家用智能机器原理一眼就懂。看起来原理确实懂了。副总把控得了100亿科创项目，偏偏拿捏不住智能甜品机，科技反差未免太明显。机器算法参数容错率太低，不是我操作的问题。这份没问题，你吃。全员集合，准时入场全息 AI 真心话晚宴。嘉宾沈志白已办电离场手续，即刻离开孤岛。这么快就下线了，原著的剧情彻底乱了。我的行为导致剧情出现了偏差，早知道演一下了，但是我真的忍不了一点啊！算了，只能走一步步看一步了。本局随机抽取4类任务，无固定搭配，任务强制执行，拒绝完成将自选惩罚。独自进山3小时搜寻矿石，或是全天清空个人3餐食材。游戏开始。5日情绪手环大数据记录，你的心绪起伏唯一牵动对象是谁？是阮清河。我素来习惯掌控所有事，登岛5天，唯独在他面前不断失态，愿意放下身段去做诸多其前不屑于尝试的小事。根据 AI 社交数据分析，你唯独对江玉彻放下了很强的戒备，平日里总跟他斗嘴，并不是讨厌他，请说出这么做的真实原因。根据 AI 社交数据分析，你唯独对江玉彻放下了很强的戒备，平日里总跟他斗嘴，并不是讨厌他，请说出这么做的真实原因。我本身对旁人戒备心很重，愿意天天跟他拌嘴打闹，其实就是默认好朋友，并没有讨厌他。好家伙，亏我一直以为你处处看我不顺眼，
看来我这台上台下的人气和魅力，属实没办法藏不住啊。触发大冒险任务，隔空独白任务启动，轮流点开桌面情绪光点，当众统读私密内心吐白，3次回避即任务失败。莫名想坐到他对面陪他。明明觉得他吵闹烦人，却每天都下意识待傍晚能遇见他。结合手环情绪数据，说出你每一次见到阮清河时心底最直白的心动瞬间。这种讨好式倾诉，我绝对不会做。系统判定刻意回避回答，请选择惩罚。我选全天清空个人专属食材。海岛后台情绪传滚记录显示，你多次手动屏蔽因我产生的心动波动数据，一次次遮掩心绪，究竟是为什么？我放弃问问题，我来接受惩罚。全岛全域 AI 监测，苏雨婉的思维逻辑、行事方式有异常，你察觉异常却暗中包容。我知晓他心底藏着无法雄说的秘密，时时刻刻都活得紧绷压抑，相知又不忍心逼迫他撕开伤口。比起探寻冰冷的真相，我更希望他能拥有片刻松弛安稳。终局彩蛋关卡开启，随机抽取全网直播间观众弹幕，选定双人共同挑战任务。不必勉强自己。好像有点喜欢他了，但我不知道还会不会穿回去。不管了，先享受当下吧。一直在心绪不宁，是因为沈一白突然退出录制吗？我原本有很多打算，可一路走来处处偏离预想，感觉现在一切都不受控制了。刻意依照既定轨迹前行，未必是好事。脱离束缚，反倒能随心所欲选择自己想要的生活。不必时刻紧绷着自己。我准备好了，我们走吧。这边泥土受潮容易打滑，往我这边靠一点。一路上都在顾及我，会不会觉得太麻烦了？算不上麻烦，林线路不好走，总归要多留心些。难得躲开镜头众人，安静走走反倒舒心。岛上山林还挺清幽的。要是喜欢，之后有空还可以再来转转。别动，闭眼。这块质地勉强合格，先收起来。你怎么来了？后山雾大，你一个人不太安全。
没事了，没事了。刚刚他们封死路了，我在，就不会让你困在危险里。看吧，我就知道你心里一直有我，不然方才大可不必拼着力气拉住我。走路不看路，刚刚差一点，谢谢你。小事而已。站在一旁看，纯属歪理。大家参透综艺，嘉宾遇险出手相助是本分，本分可不会在危险来临的瞬间想都不想就冲过来。若非惦记我，你方才根本不会这么太着急。别在这里浪费时间闲聊，抓紧做完你的惩罚任务，尽早下山。你嘴硬也好，不肯认也罢，都没关系。反正你紧张我，担心我都看在眼里，记在心里。我好好做任务，不耽误下山。但你既然上来陪我了，就别想躲开我。随你。悬浮木板平衡挑战赛，全员随机抽签，凉爽配对，木板逐轮缩小，双人全程站板不落地、不触地，失衡即淘汰，最终胜出组解锁全息海景双人晚餐约会。A 组苏玉婉、傅斯年 ，C 组秦燕、江玉赤 ，D 组顾延琛、阮清河 ，B 组陆时衍、温之夏。不至于这么紧张吧？就一起站会儿而已。我平时很少和旁人靠这么近。也太放不开了，看着呆呆的。紧张吗？要不要我慢点晃，体谅一下高冷大神？安分站好。陆老师，你往哪边看呢？A 组淘汰，脚往中间收一点，重心放低。不是吧，连晃都晃不动，定力也太吓人了。B 组淘汰。终极对决开启，解锁磁力对抗模式。双组美女悬浮小板共享同一磁场，重心变化联动晃板，禁止肢体触碰与手动推搡，仅可通过站姿控重、节奏拉扯博弈。陆老师，这次可不是瞎闹，看看你能不能扛住我的节奏。脚跟稳住，重心往我这侧走，别急。C 组淘汰。冠军主体1，题2，奖励双人专属海景夜景晚餐。请问可以更换回搭档吗？我想邀约支出4公斤晚餐。全网弹幕投票即完毕，68.7%观众支持解锁独立冠军权，遵从观众迷信，规则及时更新生效，双冠军权益独立生效，2位冠官可各自单独选择1位心动嘉宾，解锁1对1专属海景晚餐约会，无需绑定原组队搭档。今晚要迎来2场专属海景双人晚餐。只是一场竞技游戏罢了，不必过度脑补这些。我选苏玉婉，想邀她共进晚餐。我陪了你整场比赛，你转头就选别人呀？不过我尊重你的选择，只是冠军名额我不想浪费，我也争取一次。陆时衍和温之夏拿下约会名额，也算意料之中的结局。我就不着急选啦，难得拿到专属心动名额，想把选择权留到后面，慢慢斟酌，不想草率辜负任何一次心动途径。收到嘉宾意愿，冠军约会会额临时封存，保后续自选搭档权限。白天你的私人食材被扣了，肯定饿坏了，别硬撑，公共夜宵都能随便吃的，不用碍于身段。谢谢。副总也太惨了，别人输游戏拿安慰，你输游戏直接饿1天。看来恋综游戏输肉直接绑定3餐温饱啊！
其实我最开始登岛不是为了综艺录制，这座海岛搭载算力设备才是我最初的登岛目的。我本打算全程低调录制，走完流程拿下设备合作权限就离开，没打算和任何人产生牵扯。原来你一开始根本不是为了参加恋综来的，这些对你来说都是计划外的事。我预想过岛上遇见形形色色人，功利的、逢场作戏的、刻意造势的，唯独没预料到会遇见你。最开始来这座海岛纯粹是为了工作，可这段时间相处下来，整趟行程唯一意外的牵挂就只有你。我平时也总忍不住留意你的，你坚定选择我的那一刻，我真的开心了好久。于婉，我原本只为事业而来，没想过动心。遇见你之后，我不想克制了，比起冰冷的算力，我更想留住你。今天被江鱼扯缠了一整天，是不是特别影响节奏？还好，习惯了。下次任务我和你一组，我绝对乖，不捣乱，全程护着你。就你还全程护着？今天你全程盯着秦岩走神，比我还散漫。真和你一组，怕是只顾着看人了吧？开启中期嘉宾留存投票，每位嘉宾拥有2票权限，1票为稳固席位的留存票，1票为观察席位的待定票。票数结果将直接影响后续录制资格，也成为评判每位嘉宾海岛表现的重要依据。不是吧？于婉居然给温之夏投了待定票！我投出这一票不是否定他的努力，而是想给他一次成长的机会。他性格好胜，行事偏激，过于急于证明自己，但相处下来能感受到他本性善良真诚，只是太缺认可，还有很大的进步和蜕变空间。回看节目最开始的自己，真的挺幼稚，挺狭隘的。喂，你最近到底在岛上闹什么名堂？我刚看完直播切片和路人评论，你这期风评烂到底了。我不止一次提醒过你，收收你的性子。你是靠路人缘、靠口碑吃饭，不是靠在综艺里争风吃醋耍脾气。品牌方私下找我约谈，明确表态对你表现非常不满，再继续掉口碑，后续高奢代言、时装周席位全部暂停。别仗着自己有高奢代言就肆意挥霍路人好感，你这点小情绪、小心思，在镜头面前暴露的一干二净，蠢得离谱。我之前一直处处针对于婉，现在想想挺没必要的，也挺对不起她的。其实我从来没有真的讨厌过他，我只是羡慕他，甚至有点嫉妒。我不管你心里有什么别扭，有什么嫉妒，从现在开始立刻收干净你所有的私人情绪，好好配合节目，摆正态度，别再搞任何拉扯对立，再出一次负面舆论，没人能保你的资源，听懂了吗？知道了。他天生温柔通透，待人得体舒服，安安静静站在那里就能被所有人善待偏爱，这些都是我一直想要却学不会的样子。看到这一幕还是会失落，总觉得哪里怪怪的。一切尚且未定，我绝不会轻易放弃。大家好呀，我是新来的嘉宾林之佑。我超喜欢海岛的，风景这么好，希望以后我们每天都开开心心的。以后随便玩，不用拘谨。欢迎呀，有你在，氛围确实会热闹很多。接下来几天麻烦大家多多照顾啦。刚刚远远看到就觉得超亮眼，姐姐气质好好。看来今晚运气做开啦，单人房很安静，刚好适合你静下心休息，不用被打扰，也算是另一种好运。确实挺好，不用互相迁就睡眠节奏。今天是什么抽签玄学啊？居然真的做开了，我还以为今晚铁定凑一起呢。运气很随机嘛，巧合而已，怎么分配都很好。和知瑜一起住也很期待，刚好可以多熟悉一下新伙伴。那今晚就麻烦玉婉姐姐多多照顾我啦。不演的大度一点，舆论和公司都不会放过我，我根本没得选。凭什么所有人都偏向他，
我明明什么都没做错。哟，温大美女，大半夜一个人在这吹风 emo 呢？别动，别动，保持这个姿势，千万别乱动。你一动，他就以为你要搞他。我不走，我就在这儿陪你耗着。别怕，这虫子耐力有限的，我就不信他能在这儿待一整晚，耗得起我们俩。我一直很怕这种小虫子，改不掉。谁都有害怕的东西，不用勉强自己，不用勉强自己，很正常。行了行了，不见了，被我气场吓跑了，躲起来不敢出来了，彻底安全了，不用怕了啊。你懂什么啊？他不见了才更可怕好吗？谁知道躲哪个角落里伺机而动。我登岛之前特意补了往期的直播切片，我感觉江玉池好像很喜欢你。就是那种很直白的偏爱，他看你的眼神，下意识偏向你的小动作。直播间好多观众好像一直没看出来，我还真没太留意，一直以为他只是对所有人都很热情。不一样的，姐姐，对所有人的热情是客套，对你是明目张胆的特殊。我今天他看到你和陆老师错开分组，眼底明显松了一口气，只是藏得比较隐晦。今晚和苏雨婉错开，应该还是有些在意的吧？有落差很正常，我一直坦然承认自己的心意。你心里早就觉得哪里不对劲了，对吧？你指哪方面？你太坦荡了，把软肋明明摆露在外边。前期成全你和苏雨婉是给甜头养你真心，锁死观众期待，等所有人默认你们是宿命线，再刻意错开，用你们的真心制造虐点和话题。这节目从来没有随机签，从第一次锁是分抓捕心动倾向 CP 热度情绪软肋，精准编排剧本，只为拉扯和流量。难怪我总觉得处处刻意，原来我的坦荡本心在资本算法里只是用来收割热度的弱点。你怎么知道这些后台规则？副总不是这档节目的投资商之一吗？之前我们闲聊，他无意间透露过一点后台运作模式，这就是这里的生存法则。真诚的人永远被算计，懂得藏蟹的人才能全身而退。本次开启生态样本采集考核，9位嘉宾分为3人一组，共3组，分组完成以抽签随机分配为准。知六，你心思细，做事稳，很适合样本采集的细致工作，待会儿跟我一队。好呀，那我跟着你配合完成任务。检测到嘉宾私自预定组队，违反抽签规则，对嘉宾傅私火进行处罚，扣除勇组初始采集便利道具。第一组傅斯年、林之游、温之夏；第二组苏玉婉、江玉彻、陆时衍；第三组阮清河、秦燕、顾言晨。任务完成，将获得出岛资格。傅斯年，你这样密封不行，空气会渗进去，水土样本很容易氧化变质的。我们要不要对照一下规则卡呀？稳妥一点，免得样本作废。不会出错。另外2组进度也挺快的，看样子大家都没松懈。清河姐他们那组本来就细心，肯定稳，应该不会出问题。秦燕姐姐，这次我可算能跟你并肩作战了。你负责背物资就行。就背物资？不然呢？行，背就背，你指哪儿我打哪儿。我来帮你敲，别敲碎。我这是帮他分个类，分得很均匀，3块大小一样。你还是去搬石头压帐篷吧。袋子口撑开，袋子。言晨，你跟这片灌木有仇。我在给秦燕姐姐制造工作氛围。还有一片，还有一片，你自己摘。言晨，你蹲的姿势跟他一模一样。你学我干什么？我没学，我腿自己摆的。滚，别动！他骗你的。走了，下个点。你脸刚才是蚊子包还是？苏雨婉差不多该到前面那片林子了，走吧。谢了。陆哥反应也挺快啊。你动作更快，拖手肘是对的，拖后背容易推他失衡。
你还好吗？我试试深潜。你先别下来。淤泥里可能有碎石，你脚踝没崴。你怎么知道？猜的。我瘦，我进去。你刚才腿都陷泥里了，万一石缝里也有暗坑，你卡在里面谁捞我？我进，我体型最小，就算卡了，你们俩也能把我拽出来。不行，理由？里面可能有虫。我不怕。我怕你怕。擦脸。谢谢。江医师，没事儿，你拽的挺紧的嘛。这一下要是换成陆哥，他估计已经被你拽下去了。苏一婉，别拽前面，重心往后靠。好。陆哥，你今天话挺少的。你在前面开路，用不着我说话。你是不想说，还是不想看？你想说什么？我想说，今天这分组挺有意思的，真会跳。你俩喝点水，别在我面前演戏不偏。浮游样本要当场密封，不然活性流失。只有拿网豆，温之下拿管瓶。瓶子进水了，盖子没拧严。密封圈，我之前说要用密封圈。傅斯年，你下次能不能听完话再动手？你自己穿。我不冷，我身体好。都过来，2个人够挤，3个人也够挤。你肩膀淋着雨，采集相比肩重要，箱体淋坏了，整组白忙。走，雨要更大了。任务失败。所有问题都出在我这里，从蜜蜂到暴雨，全责我任。下次再跟你同组，我改叫温不知。下次重采，我还跟你一组。但你下次得听劝，不然我给你打伞，你只管干活就行。任务失败，全员滞留海岛。行吧，反正岛上也没什么不好。挺好的，在这里不用时刻戴口罩，也算难得的度假了。秦妍姐，你不生气？生气能改变结果？不能，但我可以陪你一起生。闭嘴。给江玉彻，他左脚踝今天先于您那下蹭的。你怎么不自己给他？他更愿意从你手里接。你知不知道，我现在给他送过去，他会以为我对他也有意思。他要是那么以为，那他就没看懂你。你自己去送。他看见我过去，可能直接扔海里。那你放到房门口不行吗？他不会用。行，我去送。他让我送的，说你脚崴了。他让你来你就来，他可真会挑人。他说你更愿意从我手里接。他这句话倒是没说错。那你呢？你愿意来吗？他真的很好看，可不知道为什么，陆诗妍陪我的时候更能让我感觉安心。绷带都拿过来了，还能不来？进来坐会儿再走。缠好，早点睡。我只是个传书的，不是来演三角诗的。你承认吧，你就是2个都想要。闭嘴！做人不能太贪心，我的原则呢？都闭嘴。那你选一个呀。我选什么选？陆诗妍那天跟我说，我都点头了，我怎么能？那你怎么心跳还这么快？那是回来走的路太快了。先睡觉，明天的事明天再说。各位嘉宾请注意，48小时内台风路径偏移，预计直击海岛。为确保嘉宾安全，全体刻前往 C 市。
请嘉宾按照座位名字依次入座。等等，我们不能坐一起吗？这排布未免太刻意。算了，坐哪儿都一样，凑合一程，到酒店就能休息了。太好了，全程都能跟秦英姐坐一起。安分坐好，直升机噪音大，别喧哗。是不是很冷？我外套给你。拿着捂捂，比外套管用。谢谢啦。等等，我跟谁？节目组，你们认真的？经数据测算，江体次在此评级沟通频次上升是因为我老喷他。他确实老说我。骂人亦属于情感交互的一种形式。骂人也算情感交互，这系统是懂恋综的。你晚上要敢像他这样笑，我明天就去申请单人房。我第一次住这么小的房间。你想换？我没说。单人房还是最舒服，你们加油。外婆，楠楠瘦了，是不是吃的不好？外婆，我才出来不到3天，3天还少，你非要去海岛玩，那边环境落后，我的楠楠受苦了。让阿姨炖的你爱喝汤，还有你常用的枕头被套，酒店的枕套太硬了，皮肤会红。还有，外婆，我太爱你了。这间太憋屈了，你搬顶楼住，睡觉舒服。外婆，我一个人搬人搬全去顶楼算怎么回事？自己家，想住哪儿住哪儿。我知道啦。各位嘉宾，我来带大家上楼。您是江玉彻先生，我老板超喜欢您，可以签个名吗？谢谢。你老板是制造我的人。江江，你的每场活动我都去过，我超喜欢你的。谢谢你的喜欢，我会继续创作出更好的作品。江先生，我带你们去房间吧。走吧。几点了？下午2点17。文芝，江月，下午了，睡傻了吧你？你新歌的副歌和弦，我帮你改好了。哪个和弦？醒了？你刚才说和弦？骗你的，集合了，快起来。秦颖姐，你看我头发是不是睡歪了，歪成鸡窝了？你没睡好？睡了，就是不太习惯跟别人一起。我倒是睡得挺好，你半夜起来喝了3次水，我都知道。你醒了？没事儿，你失眠的样子挺有意思。下午好啦，今天好像有外景哦。今晚挑战园区内隐藏着2位特殊人员，他们的任务是不被发现，你们的任务是找到他们。找2个 AI？ 有时间限制，先走。他们不会主动暴露，时限20分钟，无人找到，晚餐及烟花取消。走吧。你有方向？没有，边走边看吧。哎，等一下，还有什么问题吗？你说园区里藏着2个 AI， 有没有可能你也是？说实话，我有时候也觉得自己美的不太真实。你觉得会在哪儿？很难找到的地方。说不定是你，你本人看着也挺像。右边架子上有干净的杯子，自己倒水喝。小姑娘，你多大啦？22。这个送你，你特别像我孙女儿。你们要喝什么？有绿茶和菊花。他可能是 AI， 动作太标准了。动作标准不一定是 AI， 他在这里工作很多年的话，手稳很正常。但他看之佑那个眼神太真了 ，AI 做不出来。你是 AI， 真画久了会有自己的握笔习惯，你的是标准版。不愧是陆老师。会弹吗？会一点。你是 AI， 听出来了。人类弹琴不可能每颗音都那么准，你演会一点演得太好了。下一个音乐亭往左300米，那个弹吉他的也是 AI。你是真在帮我们，还是在把我们引开？你觉得呢 ？AI， 你笑之前停顿了一拍，真人是先反驳。你赢了。你是 AI， 为什么？你擦杯子动作重复了3遍。
没擦干净，当然要重复擦。他是真人，他笑的时候嘴角抽了一下，尴尬反应。秦英姐，你又看出来了，怎么不早说？你先翻一次车才能记住。喂，我不是 AI， 你们太笃定了，我都差点信了。我是真人，在这打工的。你把他 CPU 干烧了。你是苏雨婉吧？你去年的画展我去了3遍。谢谢，但你是 AI 吧 ？AI 也会喜欢画。我给那幅画打了一个备注，不是指令，是我自己加的。备注了什么？2个字，好看。你比有些人更像真人。谢谢，我记住了。画摊那个是 AI， 我确认了。花房里那个老太太，她对知佑的态度和对我们不一样。如果是真人，偏心的太明显了。第2位 AI 已确认，挑战结束。秦颖姐姐，我下次肯定第一个找到的，你别翻车就行。你干嘛？你头发一直在打我。我头发还能打到你的脸？那你自己走远点。风从后面来的，站你后面，你头发就不会打到我脸上。你不是嫌风大吗？拉上就不冷了。那老太太看林之佑的眼神，真的不像 AI。可能他程序里有偏爱这个模块，什么程序会加这个？不知道，但你可以回去查查。秦妍姐，你那天说我吵是嫌我吵，还是其实没那么嫌？你再问一遍，是嫌我还是其实没那么嫌？不吵了。下次问问题之前，先想好答案。凉的给我喝。那你喝吧。你连狗的尾巴都要纠正，不纠正它会翘一晚上。今日游戏记忆交换，每人将随机抽取另一位嘉宾的真实经历片段，用第一人猜表演对象是谁，猜错的组免负责全员早餐。谁写的这些经历？节目组怎么知道？这不是隐私吗？数据来源：观众记录、对话、微表情、行为习惯，隐私已隐藏，只保留可表演的事实片段。几天前的晚上，我在走廊里遇到一个人，他手里端着一杯水，站在我房间大概3分钟口，最后没敲门走了。演完了。阮清无正确，请阮清瑜玉确认事实是否准确。准确，但那杯水不是给我的，是给他自己的。那个扭蛋机，我第一次看见的时候转了12次才转到一个会发光的。演完了猜。陆哥，你在演谁？演完了猜。林之佑，绝对是他。正确。第一天登岛的瞬间，我想，如果这真是一场梦，我希望它比现实久一点。苏玉婉姐，正确。准确。其实我怕黑。是副总对吧？看不出来会是这种小弱点啊。正确。那本书的结尾我不喜欢，所以我把它重写了。这是谁的经历书？什么作者？会不会是其他人？你看我像吗？苏玉婉，你不是画画的吗？你还会写书呀？算是吧。我去一下洗手间。如果被发现我不是本人，不会被抓起来研究吧？太可怕了！我只是个普通人，又不是我主动想来的，我想回家。本轮无人猜错，奖励全员明日全3餐。苏玉婉姐好强啊，又会画画又会写书，确实挺厉害的，这有什么害羞的？我的是蜂蜜水，没事反而越喝越清醒。那你怎么还喝？习惯了。
你去哪儿？你不是睡了吗？你蹲下来的时候我就醒了。你亲完就跑，不打算解释一下？没什么好解释的，就是想亲。再来一次，光明正大。你也在。这句话的潜台词是你也在啊，好巧。但你其实想说怎么又是你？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？你房间冰箱里没吃的。你怎么知道我要找吃的？4楼拐角有。啊，好。贩卖机第3层右边的比左边的新鲜1天。你观察的也太细了吧！您当前心率波动值偏高，建议进入悬浮舱稍作休息。你点的？系统推的。你也被锁了？检测到2位同时在场，对抗模式已启动，请就位。这酒店比节目组还会安排。我没有要对抗的意思。那就当热身，输了的人回答赢了的人一个问题。下一阶段录制于明日启动，在此之前，请各位在各自手环面输出一个名字，名字对应你最希望夜段仍然与你同场的人，票数最高者将拥有下一阶段首轮行动的选择权。下一阶段暂时不参与集体录制。淡定池是什么？还能回来吗？淡定意味着暂不参与集体录制，是否返回取决于后续投票。如果我们所有人都投自己，那每个人都有1票，就没有最低的人了。系统怎么算？规则补充说明：各位的投票占最终结果的50%，线上观众实时投票占另外50%。2轮数据加权后，今晚20点0分公布最终名单。